为了让公务繁忙的同仁能够有纾解压力的时刻，吉安乡公所定期举办文康活动。日前邀请到烘焙老师指导同仁手做芝麻糖，选用天然食材，亲手制作坚果饼干，健康又营养。乡长尤淑珍希望公所同仁从中可以细心学习，培养默契，也在欢笑声当中可以升华同事之间的情谊。吉安乡公所清明糖飘来阵阵香甜好滋味，这是人事室特别举办的坚果糖手作文康活动，邀请专业烘焙老师指导同仁炒芝麻加糖浆压饼干，亲手制作健康又营养的甜点。新年的开始，吉安乡公所的团队一人抵三个人来用，平常紧张的压力以及很多社会福利要延伸，还有很多在月初以及年前带来的高承载的工作量，吉安乡公所要特别照顾我们的同仁，为大家服务奉献的时候也带来满满的幸福好滋味，所以带来健康的坚果以及花生糖的研习，希望我们自己手做，做得快乐，做得健康，吃得甜蜜，而可以把这一份服务的幸福分享给所有的乡亲，带来一整年的平安快乐跟圆满。乡长尤淑珍表示，乡公所每个月会举办不同主题的文康活动，提供职场多元竞争力，同时也希望透过不同的创意增加丰富思考力，还有转变创新的思维，提升各项的乡务工作效能，也可以让繁忙的公务人员脚步稍作停歇，用欢欣的手作得到身心最好的舒展。记者会前乡报道。